Oh mon bonheur, si simple, si vrai, un instant tendre où tout me plaît. Oh mon bonheur, rien de plus beau, le monde est calme. 这次我们在哪里呢？我们今天来到了丹麦。我一个人坐了9个小时，从北京坐飞机过来，超级无敌累，而且我像个哑巴一样，因为没有人可以跟我讲话。独立女性，Oh my god， 太中二了。OK， 我们现在到 hotel 啦。我们这次住的是 Marriott Hotel， 然后我们从机场到这边只需要15分钟的 taxi 车程，然后总共是150块马币。Oh my god， 15分钟150块马币。这家酒店距离车站要15分钟的路程，一个晚上大概是1001马币左右。整个设施都是蛮新的，而且房间也很宽敞。但是这里的人都好像习惯喝 tap water， 所以它是没有供水的。你要去哪里 ？What are you doing？ 谢谢你的付出。他那个超坏了，你又懂。大家，我们今天的晚餐就是来到了米其林餐厅，可以看到，它连续10年入围米其林，但是它基本上具体是多少颗星，我们不得而知。没有星星，没有星星，它就是入围了。好脆脆啊，就脆脆啊。我们吃完的总共是吃了1600块马币，完全没有饱。跟人家约会的时候再来吧 ，family 来就是有点吃不到什么东西。Good morning， 我们今天是在黄道楼下吃早餐，因为我们来到这里之后才发现24、25、26号，他们这里很多人都会回家过圣诞节，所以我们在外面就会没有办法找到太多的餐厅。今天早餐的话，一个人大概是200多丹麦币，然后觉得还是不错的。这个 Marriott 下来之后，这边就适合了。今天天气也是挺阴的，是没有阳光。这就是北欧人吗？冬天下去游泳。我们来到了出名的新港，然后这里还是挺有这种 tourist 的。And then 刚那边的话，大概遇到了2团中国的游客。难得有很多的之后我们去了国王新广场，可以看到这里的建筑物都是非常有历史感的，但是你走近一看，全部都是奢侈品店。但是又因为假期原因，我们还是没有办法逛到，所以我们就稍停留一会儿，我们就走了。午餐就在这里随便找了一家意大利餐厅，普普通通，无功无过。昨天也是吃完饭出来之后特别的冷，明明就吃的东西应该要有热量才对。我没有穿那个羽绒服，这是我的阿迪达斯毛衣。但是我的 family 穿羽绒服，他们也表示非常的冷。现在要挑战我们这次旅程第一次自己搭地铁。这里的车站它是不需要闸门就可以进来了，纯属是靠你自己的良心，要不要还那个钱。就逃票简直超级容易，也没有人会查什么的。来到欧洲怎么会错过教堂呢？因为这个教堂都是用大理石所造成，所以大家都会叫它大理石教堂。那使徒的手上拿着是一个屋子耶。耶稣有10个徒弟是吗？这里是有soldier的。我们来看到美人鱼啦！这只美人鱼其实挺惨，几十年来一直被人家就是刻意断手断脚啊，不然被泼红漆什么的。然后它竟然在2010年的时候被搬去上海博览会，真的是就这样水灵灵的被搬走了。
现在回去家里的路上会经过 station，and then 里面就有棵很好看的圣诞树。这里的 Seven 的熟食好多，对哦，叫 yakitori。哇，真的是日式的。这一手比我长。我们从我们住的地方来这里，大概需要20到半个小时左右吧。我觉得就是比较普通的韩国buffet。大家早安，超酷的！一起床就是雾气满满的一天。我们早餐的地方就在距离车站不远的一个hotel里面。这边是我哥哥才特别推荐，因为他之前在这里住，然后他每天都会下来这里吃。像我们现在呢，就是在前往曼谷的路上，因为我们今天就是4月25号是 Christmas 嘛，不然好像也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看的，所以我们就打算去瑞典去看看。希望去到那边的时候会有东西看吧，但是现在天气有点阴，所以就是，我跟你讲，我在这里拍的时候我是很好看的。OK， 所以就是一个40分钟的路程，你要才拍的。是我能说的吗？我感觉这边跟哥本哈根没有什么差别，可能是因为天气还是非常的差。看看我们找到了瑞士同款便利商店755P， 在这边完全看不懂他们写什么字，这个是什么 chocolate 这个我姐好像食物博主，结果走着走着就感觉大事不妙。路上根本就没有什么人，这跟哥本哈根有什么区别？在马尔默的第一站，我们来到了圣彼得教堂。所以到底有多少个教堂叫圣彼得？它外观看起来其实还蛮普通的，但是它就是可能比较吸引人，就是它是在700年前建的一个教堂。里面因为现在是在祷告什么的，所以是不能够拍摄的。这一家是我们随便进门来到瑞典就说想了一定要吃到它的那个面包，所以看到 menu 有我们就进来了。它酱跟预想的超级无敌像，它口感比较绵一点。我感觉在这里吃西餐都很难踩雷，就这一餐也是，没有特别难吃的东西。下一个景点是马尔默城堡，旁边 suppose 要有很多的其他的防御的地方，但是真正保留下来的只剩下城堡本身。一开始来的时候发现这里是阴雨天气，其实我挺失望的。但是我在拍着的时候发现这个雾气会让我的照片很有氛围感，所以我又开心起来了。我们现在在提莫利啦，这是一个很像停卡的地方，然后这里是我来丹麦之后第一个最有圣诞氛围的地方。哇塞，这个好酷！这里的话，我们买的只是入场券，因为我们家有带阿嬷跟阿伯，所以就没有什么想要玩设施。一个人是200整，但是如果要玩设施的话是加195，但是具体加下来它没有到300多那么贵，应该是有什么优惠之类的。可冲。早安啦，您嘞！我们现在是抵达了安徒生的故乡 Odense。你不要跟我太可爱，我第一次在欧洲国家看到转蛋机。我们从车站走出来不到2分钟的时间就抵达了 Odense Castle。大家就是来拍个照就行，它就是我们路途上的一个景点。好漂亮的屋子呀！我们来到这个安徒生博物馆，是这几年才刚建好的，一个人是165块钱，它是包括它之前的一个故居，然后加上这里的博物馆。大家里面是有 locker， 然后可以放就是免费放羽绒服的，所以进到室内不用担心会太热。进去的时候，大家都就会给你一人一个这个耳机，只要你看到地上有声音的标示，它就会触发那个声音出来。
而且它其实有中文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只是我哥拿了英文，我不想再考雅思英语了，就是直接选一个中文就好。这个新建的博物馆真的特别的大，我在想，如果是要每一个点都停下来仔细看的话，一天肯定不够看。而且里面的交互设计特别的多，就是如果说大人来的话，也不会觉得太无聊。天哪，是豌豆公主的床哎！豌豆本人，哦，它被切了，好酷哦，这个。Blerina 也被烧了。我觉得果然是丹麦的博物馆，因为整个设计都很舒服，它是一个串一个的故事，然后让你可以知道安徒生的时候的一个脉络吧，就是不会说非常的唐突，而且讲的也是很多大家都不知道的东西。这推爆，我觉得喜欢童话的人来一定就是非常开心。你们看它的那个吊饰的纪念品超可爱，全部是它著作里面的一些代表人物。这妹妹一定要买吧，姐姐。因为我们从哥本哈根来到 Odense 其实是需要2个小时的车程，所以我们也不是说只来看了这个安徒生博物馆我们就回去，就还是会在这个城镇里面绕一绕。来到一间超级可爱的越南餐厅，因为其他餐厅真的都关了，然后这里莫名其妙特别多越南餐，然后你看它的配色是粉色加黄色，超 Q 的。哇塞，超级香这个东西！根据我们刚刚买的票钱，其实里面是有包含这个真正的故居的。就在我们看完这个故居之后出来，其实有一个小小的花园。然后它这里的指示牌写，它其实本来并没有这个花园，他们之后自己把它给开出来了，想让他的童年有花。他的屋子就这样子接着隔壁的其他的建筑物，然后在这里一整个保留着。哇，晚上这个好好看！给你们看晚上的新港。这些餐厅会比较贵一些，因为都是给游客去吃的，所以我们就是来走走看看。他讲我们晚餐吃的地方是一个比较出名的拉丁美洲餐，然后我们叫的 cost 呢是一个人是大概450块钱，然后1人1片东西这样子，总共有9个 cost。